这吼，一残体啊，反正大家做侪人知影嘛。这一残体啊，你若要光解释这个名相哦，粗小微，就是讲你的成就。啊，你若要照佛经来讲哦，照佛理来讲就是说那个什么不求解脱，不求涅槃，那个一残体。名相来讲嘛吼，就是不求解脱，不求涅槃。叫名相解哈，然后我详细的把它再复习一次哈。这个一场体哦，我们先讲这一场体啊。这一场体分成两种哦，就是说不求解脱啦，不求涅槃，就是说一场体啊。为什么会有一场体哦？为什么一场体？等下再说。我们先针对这一场体的那个内涵呢，我们再讲一下哈。就说这一场体啊，第一个就是我们说是断尽善根一场体。断尽善根，上面就是断尽善根哦。我说一个人哦，他毁谤佛法，毁谤经藏，叫做把你那个善根都断尽了。就是你就讲假如否定这个，否定我啊，我学的我讲的才是那个什么，才是正法。我做供养都是正法，不做供养嘛，不够圆满。因为真的有一位大师级公不做在讲法的时候，还有不够圆满。我这一生来这个世界，就是为了把佛祖没有讲过的，我要把它没讲到的，我要把它给它圆满。那叫做放我哈，就是说你认为自己很行啊。他都不依照佛所这个佛所开立的那个经教，都不依经教修啊，都不依经教叫做断尽善根啦，叫断尽善根啦。这种人有无救啊？这个断尽善根啊，没救了。过来啊，第二个就是大悲一场体。大家记得吗？我们刚才说不求解脱，谁不求解脱？谁不求涅槃？像菩萨，菩萨不求解脱，不求涅槃。为什么？因为菩萨我们上次讲过，就是菩萨他发什么愿？他要记住一切众生，一切众生他没有解脱，菩萨就不求解脱，就请地藏菩萨呢，地藏菩萨众生没有度尽第一不空啊，我就不成佛，就是这个意思，所以拿地藏王菩萨，你身为一个菩萨。你就发那个什么，记住一切众生，众生不觉悟，我决定不觉悟；众生不成就，我绝对不成就；众生不入涅槃，我也不成就涅槃。这叫做大悲一场体，看到大悲一场体。所以一场体有两种，一个是断尽善根一场体，第二个就是大悲一场体。那这个呢，这断尽善根佛祖慈悲啦，因为咱大公这人死定了，无效，无效。就这内底有讲嘛就说没有成就，可是那个佛慈悲啦，佛还是会让他会有成就。为什么？就是说他这个那个什么，佛祖给他灌顶加持之后他这个断尽的善根仍然会再生，知道吗？这个善根还会再生回来，所以还是会让他，还是会有解脱，还是会有成就的，对不？所以就断尽善根，你说你这个人真没有觉，不是，
不可以说你已经什么诸恶都照尽了，对。我就安尼满口的仁义道德啊，然后呢，肚子的那大米餐啊，那也不吃定不好，也安尼，结果几节几次之后啊，你那个善根还会再生啊，还会再生出来。别讲安尼就给你打成那个粉末，不会的。这就是断尽善根这样。所以透过佛的加持还是会救他，还是会救他。所以这两个一产体，那这个是怎么来的？这个一产体是怎么来的？这个断尽善根一产，这两个一产体你们跟一产体，就是这个一产体是怎么来的？就是不追求解脱，不追求那个是怎么来的？是因为不做供众生啊，做供众生有5种种性。有5种种性，那第一种种性是什么？就是声闻的种性啊。这个佛说讲这众生就是修行的人声闻的种性。第二个是那个什么缘觉的种性。第三个呢，就如来种性。第4个就不定种性。第5个无种性。记住记住，跟一个修行的众生啊，那有这五种种性一个就是声闻的种性。一个是缘觉种性，第3个是如来种性，第4个是不定种性，第5个呢就无种性。这个一产体呢，就属于什么？属于无种性。一产体是属于无种性的人。好，这我们的不了工作证这个不定种性啊，好了吗？无种性就是一产体的这两个大悲一产体跟那个什么断尽善根一产体啊，这两个产体是属于无种性，没有种性的。不定种性不定种性什么呢？不定种性就是说那个有一些众生伊他没有依照那个经教来行，但是就随顺。因为我即马迄个人手尾间，伊就真搞我就对伊行，对伊修但伊行就是正嘛，伊无经过就是说我没有去经过正常的那个科班的训练，我经过科班训练我就跟着他来修，我一样可以。如果按照正法来修，我一样可以达到解脱。我一定可以达到解脱，这个就是不定种性。世间有这种人吗？有，有这种，就是说，就是怎么讲，就是按照正法，可是呢，他没有去皈依，他没有去拜师啊，那就是跟着什么，比如这边有他讲的哪一个就对，我就跟着他走，就是这样，这是一个不定种性，一样可以成就一样可以达到那个涅槃解脱如来种性呢？如来种性大家应该就知道了，就是说，就是佛的种性在这个佛的种性里面佛的种性里面大概，我先介绍你们听不懂的，你们以后再详细这佛的种性里面大概分成3类就是我们，比如我们最近在读那个《楞伽经》啊，《楞伽经》在《楞伽经》整部经就在教我们这个自证。自证生智，就说你自己由你自己去证出那个佛的智慧，由你自己证出佛的智慧。另外一个呢，就是
另外一个就是说从自性啊，哈，你了解我们这个图腾嘛，哈，那个图腾，你了解那个自性啊，就一切诸法没有自性，你从那个刚才讲那个图腾那边呢，你把那个图腾给它弄到空，那个就是所谓的没有自性，一切诸法没有自性。哦，从这边你只要具足啊，具足一直有这样的一个意念，你要一切诸法没有自性哦，一个去思考那个图腾啊，为什么一切诸法没有自性？你一直在去那个什么，去思索当中，你到最后，你这个什么，你从这个自性啊，你可以求得解脱。哦，在这个证入那个如来的种性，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就是那个什么，我用简单的话来讲，就是一度化众生这样哈，你要到处去度化众生啊，哦，嘿，叫做怎样讲，就是用那个广度众生啊。所以如来种性，它大概有这3类，为什么有这3类？那我这样讲哦，你会不会去联想到一个问题？会在联想问题就是说，这个自中生智，它这点从自性这边呢，哦，从这边具足啊，从这个自性，所谓的自性没有自性嘛，啊，从这边你去进入如来的那个如来种，哦，你就从这边进入。另外一个就是说广度众生啊，你们去想想啊，这个是在讲什么？隐喻什么东西啊？这隐喻这个啦，法身啊，报身啊，化身，隐喻这样子，所以这个如来种性艺术是啥？艺术讲法身我、报身我、化身我，你这艺术，加尾可以了哈。缘觉种性原觉大家知影嘛？比如这缘觉比如说那个我们讲的12因缘，12因缘，缘觉的境界你知影这个没有了哈，就是那个我们刚刚讲的法相啊，他知道那个什么那个法相有那么一回事可是他不知道那个法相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就是说那个四相有没有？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那个众生在那个法相里面那个四相他了解，他知道，可是呢，以无法度去证悟，他没有办法证悟，这个是缘觉的境界啊，因为他已经空了嘛，这个声闻大家知道嘛，声闻就叫罗汉啊，罗汉的境界讲嘛，我生怎么样已尽。对不对？所作已以淡，都不再受有啊，对不对？那个是那个声闻，那什么意思呢？那4句话什么？那4句话的，比如那个什么五蕴啦，12处啦，18界啦，这些东西一种空啊，就是那个什么，它是几乎可以讲都进入涅槃的，就是那个已经空掉了，那空掉。可是这个声闻就是那个所谓的那个法相，那个法的那个四相，就法无我啊，法无我，你声闻不知啊，不知讲有法无我，就是因为他不知道有法无我，所以他认为说，我还要修到绝空呀，这个就是真正有这个法，才让我能够修到空。伊唔知讲原来后壁你外口还有足济一种相的存在，它只是就说那个空，比如说那个6根，还有6层，这些东西啊，他知道这些东西都没有掉，所以他只是在空，缘觉知道了缘觉跟声闻的差异就差在他那个法我，渐要证入法我，这是这个缘觉，那个你如果是在那样的话，就是缘觉性的种性。然后再过来就是第一个就是那个声闻的种性，所以这个5种的众生的这个众生的这个5种
五个种性啊，就是一个声闻种性、缘觉种性、如来种性、不定种性跟无种性。五种性的这样一禅体，就是一禅体的这两个人。一禅体里面有两类人，一个就是断尽善根一禅体，一个是大悲一禅体。就这两类的人，这两类的人都是属于五种性的。看这哈，可以吗？针对一禅体就非常完整的一个介绍了哈，非常完整的介绍，可以吧？按讲都针对这个一禅体的名相，它就是不求解脱、不求涅槃的意思，这是针对名相，而实际上的内涵就是我讲这个，它实际上的内涵就是说，它是这两个人是属于五种性的众生，这五种性归纳在哪里？归纳在这个众生的五种的种性里面，就是这样出来的哈。它那个原理就是这样子。好了，可以了哈。这条哈，然后有问题在那个了哈。这是这种东西啊。有。那有问题在看那个原因啦哈。好，谢谢各位哈。